是啊，来捉你。穷途末路，尚有一饮入喉，如何？但江南的风和春倒是甘醇，不如你我同往。不去。怕给我惹麻烦？放心，我只怕他们不敢来。抓住他，夺下这块血！江夜，你弑父夺狱，人人得而诛之！看来这玉佩里的秘密一定有趣。别问，快走！追上去，不能让他带走这块血！别跑！他们在这儿！就别让他们跑了！在这里！天下共诛之人，还有什么不敢说？不如你，还敢要我游江南？那又如何？举世皆敌，痛快！江夜，哼，还用上了飞火？这下有趣了，老规矩。
江燕。江叔，你何时才肯让我去江湖上看看呀？你想入江湖？是啊，来往清河的客商和我说了好多事儿，都可好玩了。有河东八郡、燕北旧盟，和好多新门派。哦，听说还有人学尽各派武功，成了武林路中鼎鼎有名的江湖豪侠。你也想出派进学吗？我勤学苦练，一定也能做到。到时候我要和江叔一起，像客商口中的侠客们那样，江湖同游。哎，蝴蝶，
老大，你快醒醒啊！站住！不是说好一起去将军祠吗？怎么睡着了呀？那黑衣人什么黑衣人？是什么江湖高手吗？在哪里？在哪里呀？不见了，他只是抢走了玉佩，却没有伤害我。老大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听我说话呀？老大，我要不理你了。周红线，你是不是打我了？啊，谁想打你啦？我叫了你好久，好大声，你都不响。哎，你刚刚说什么黑衣人啊？在哪里啊？算了，没什么，我迷糊了。啊，说好的一起闯荡江湖，你不会瞒着我什么吧？哼，快点说，不然我不理你了。知道知道，你不是还要去将军祠找广胡子买东西吗？还不快去！哎呀，差点忘记了，都怪你！我们快点走，广叔说好今年给带新画本的。哎，那你先等我一下，我还要去小屋里看看。那你快点来哦。那黑衣人会不会留下什么线索？这标记是……哇，是
是不是哪个大侠要在这里接头？我们要见到大侠啦！那黑衣人抢走了江叔留给我的玉，或许和江叔有关。去屋子里找找看。老大，你找什么？我帮你找。好多回。这是枪。老大，这里有一柄枪，真枪。哎，小心些。连他都被翻出来了呀！好帅！老大，快教我！又重又利，你别玩这个。让我摸一下嘛，秀一下。老大，老大，我要不理你了！哼，我要告韩姨，不让你参加开坛宴。韩姨要宣布的那件大事，你听不着啦。哎，你别跑远，我进屋看看，马上就出来。啊！竟然还有个暗格，以前我都没发现。是给江叔的信，魏某白，一个姓魏的写的。让江叔去找田英。但写信人和这个田英都没听江叔提起过呀。先收起来，说不定和江叔的去向有关。这个灵位似乎被人动过。那黑衣人只是抢走了玉佩，却没有伤害我，又留下个刻文。难道和江叔有关？唉，猜不出来，还是回去问问韩姨好了。韩姨说开坛宴要宣布一件大事，人又来了，或许是江叔的消息。这次开坛宴，难道江叔会回来？红线女侠要出发啦！我真要去找韩姨告状了！这黑衣人抢走了玉佩，莫非这玉佩中有什么大秘密？
还在生气呢。走吧，没什么大事，我们回家。啊，好不容易偷跑出来，怎么这么快回去啊？你是不是想骗我，然后一个人去找那个黑衣大侠？哪有什么黑衣人？是我刚才睡迷糊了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你就是骗我！你出来之前还说陪我去将军祠等广叔的新画本呢，现在什么都没有，没有大侠，也没有画本。哼，早知道我就自己出来，才不帮你骗韩姨呢。这样吧，反正回去也要过将军祠，我送你去那儿等到商队，保证你第一个买到新画本，怎么样？啊，真的吗？我们现在就走，马上就走。红贤最喜欢老大了。老大，韩姨要宣布的是什么事呀？不知道，也许准了我去江湖学艺。啊，那你带上我啊。红仙，你好好走，别蹦。桥被我压断了，啊！老大，你要怎么办？还可以这样，我也可以。红线女侠当然可以，今天先去将军祠，下次再试。那说好啦，明天开坛宴我要表演这个当压轴，我要跳到最上面，让大家都看到。嗨，老大。哦，好累啊，老大，走慢点啊。好漂亮的小鸟呀！老大，我们带着回去怎么样？这会儿不急着你的画本子了？嘿嘿嘿。什么东西？老大，老大，你看那边。家中的工伤增大的剑之的准头还欠缺判据，需要再一一进行验证。验证过了，差点一箭双雕，射人脑门上。一箭双雕。抱歉，没伤到你们吧？那你是什么人？干嘛跑来我们清河社鸟？在下文经馆弟子冯继生，奉命来清河办事，只是想试试我新做的工具。谁曾想，文清馆，哇，好像是很有名的大门派哎。你就是传说中的江湖大侠吗？大侠，最近好多江湖人都来清河了，你们是来做什么的呀？是不是这里有宝藏，还是武林秘籍？这文经馆虽为江湖名门，但在下武艺微末，实在当不起侠客之名，恐怕辜负姑娘期待了。原来你不是大侠啊！哼，也是，大侠怎么会连箭都射不准？算了，也没伤到哪儿，我们走吧。往后研究工具还要更小心些。等等，师父说过，君子无错，是因为君子能够弥补自己的过失。冯某有一本射术心得，勉强算得上姑娘说的秘籍，愿以此物给二位赔个不是。射术心得。说来惭愧，此书是我多年研究心血，尤其以第3章探讨了第2指节为括约弦时，用力的大小对射中远近的影响。哦，对了，
还有这儿，你看，你看，听得晕晕乎乎的。等等，老大，他刚才说这是秘籍是吧？是秘籍耶！老大，快收下！你多年心血，就这样送与我们，这赔礼也太贵重了吧？哎，敝帚自珍乃是文经馆弟子修行大忌，你可先看看，有何难懂之处，冯某定全力解答。此法名为庭渊止水，通本学完便可定风止水，搜寻猎物的破绽。好厉害的功夫！止水是第一次受他人啊，可否有一同时下邪安的鸟儿，助我以观实效？请。可准备好了啊？这练习庭渊止水，讲究一个把握时机，要根据鸟儿的位置适时发动。哦，我老大好棒！看那边，那边还有。老大，我们真的赢了！要不是周女侠的督促，说不定就要输掉了。那是，冯大哥，你说是吗？二位齐心戮力，比你是这一场，我对工具研究的感悟又多了几分。也多亏冯大哥，我这射术也提升了不少。其实，我听闻来清河的江湖人中，不乏穷凶极恶之辈，就连死人刀也。我知道了，其他大侠来清河是为了抓这个恶人，要替天行道。总之，那个恶人突然南下清河，必有大案要做。死在他刀下的人不知几何，姑娘，万不可轻信陌生人啊！他又不是大侠，我又不找他。大侠都在哪儿啊？死人刀，我遇见那黑衣人，会与他有关吗？此事，你我也只能多加小心。是广胡子他们！我的画本，我来啦！喂，你小心点儿！我要第一个买到画本。冯大哥，死人刀一事多谢提醒，就此别过。好，他日江湖相逢，再当拈弓同事。保重。最近清河确实有些古怪，韩影也真是，什么事非要等开坛宴再说。后面。好像动静。来呀！
涯咫尺，天涯咫尺。3天了，你是第一个与我搭讪的人，这东西就给了你吧。怎样？这3天我换了多少路人？我还有一物更是了得，只是太……真的给我钱？难道你是天权？什么天权？啊，不是，花钱不数数，不是。什么叫有缘？哎，福缘千金难得。些许俗物何必？这位游侠，你好人做到底，离去时帮我把。日后若遇我同道中人，可送咫尺天涯。流年已老，山河依旧。这熊的姿势倒似有功夫在身，学他试试。将军死了，我们在不等了。听天由命不如忽人救命。好个俏后生，一样。老儿知你有缘法在身，今儿个再送。此人说什么疯话？不过那边确有些蹊跷。
小后生，你那……好造化呀！蹊跷，此物与我大用。小后生，我听你五音不协，却存应天之术。神叨叨，换宝贝这事儿先记上，去将军祠找红线再说。我兄弟击八军，护黎叔把我山火，取那路口，啧，命来！
天也道，地也道，漫山孤坟草没了。日也道，月也道，是非黑白心混了。生也道，死也道，你有为活，神死了。我得了江叔的音信，不必瞒我的。若是真有变故，就由我来保护韩义和大家。他奶奶的，什么开残鸟宴？那客商吹得好酒遍地，老子还当他有哪门子财务孝敬？到他娘头上酒没带几坛，钱也没几个，干这一票真是白费心思。大哥莫急，我听说那办开坛宴的娘们儿自个儿不生养，偏养了个捡来的小鬼，可宝贝着呢。若是咱们将其绑来，不就又有钱花，又有酒喝了？好啊，惦记上爷爷了。韩义打算宣布的事，连我都瞒，难道真和我身世有关？江叔什么时候回来？我想去江湖找他，韩义偏不让。最近来了好多生人，便是往年开坛宴加一块都赶不上，还是要提防些。江叔虽走了3年，但他那一份酒，韩义每年都留着。我虽非江叔韩义亲生，他们待我却和别家亲生的没有两样。韩义有要事宣布，却不愿提前告诉我，许是有苦衷也说不定。